它的头子是这样，你就是把它先卡下去，卡下去以后这边不要这样顶着，稍微放平一点，然后再压这个边上，给它压平，压平以后给它转个活动一下，转个2、3下。然后是这个电池这个卡扣对准以后，轻轻往里推，然后当这个指示灯亮的时候，说明电池已经装好。最后是这个钉子可以根据你的需求装多装少，然后安装钉子的位置在这里，往里面推。然后这是钉子的卡扣，要卡住这个钉子的位置，然后这样就钉子安装完毕。然后你需要打开启动使用这个瓦斯枪的时候，需要这个枪头对准地面或者需要一个墙面，然后往里推。当这个枪头往里推进的时候，瓦斯枪已经启动，你可以听到这个瓦斯的轰鸣声。然后当你不要用的时候，你可以放在边上，然后这个瓦斯需要10秒钟左右的时间进行缓冲，然后它会自动关闭。